的名字叫迪山，今年九岁。我的名字叫诗琴，今年六岁。我今天在 Tea Garden 学会了蔬菜煎饼，我想把这道菜给爸爸妈妈吃。我今天在 Tea Garden 学到沙丁鱼面包，我想要给爸爸妈妈吃。想要跟爸爸妈妈讲什么？谢谢爸爸妈妈。谢谢爸爸妈妈。